再别走了，你今天想吃啥吗？我啥都不想吃，你想吃啥吗？我想吃辣子鸡，吃鲜鲜的。吃辣子鸡？你在曲江吃松辣子鸡了？有一家，走，辣子鸡加大盘排骨，点，就是这儿，临潼汤屋开的大盘鸡。那必须点一个手撕锅巴嘛，然后再来一个咱这萝卜。椒盐蘑菇吃大盘鸡最配了，最后再来一个面筋豆芽。我专门给你要的是土鸡，美不？你们看金安排这咋想？可以，我就想吃辣子鸡，想吃鲜鲜的。你人给我说，这一份子牛不牛？不牛。我还给你点了土鸡。我想吃大盘排骨。那我再给你点一个大盘排骨嘛。其实我最爱吃的是这啊，这本来是豆干，我也不知道他老板为什么不叫手撕锅巴，吃起来还挺好吃的。鸡头鸡爪，然后这是我爱吃一撅锅盔，然后这土豆没。你说你人啥不爱吃？我不爱吃萝卜。萝卜，脆很，整整一只鸡啊。有一点王老师傅爱吃那萝卜，大棒脆。辣子鸡里面最美的啊，就是这锅盔馍，粉粉一蘸，香的很。锅盔馍，你为什么不这光往你的面前拉的吗？因为我爱吃鸡。啊，美很这肉。我三个吃这一份肯定不对够，还有一份大盘排骨。是，上。你自己一端就上来了。爱吃排骨，爱吃和我劲呀。人家都说开特斯拉来精明，看精明人都爱吃这京排，就不吃我鸡。你吵完了没有？吵了，给我换过来。不行，过来。我给你换过去。你转过这可碎了。吃呀饭，你俩弄脖子上换过来换过去，一点就没把我当单位。往给两鸡爪，都是5块钱。专门给我再点了2盘面。往里切吃。你不能面炒恁高出来了吗？这面太长了，往炒点里要折。他嫌我跑不快，拿这鸡早早不这面一吃嘛，看我跑的比谁都快。我不好，我好了转一圈过来。我上去坐。来，老板，给我打开麦。一天到晚，哎，挣点工资都不够买大钱。